这边是我们来到波士尼亚的第一个泊点。这边一样是有水源的地方，我们就先在这边休息一下了。今天已经开了大概3个小时的山路了，有点累。那这样我们下来下面看看有什么。看一下这边的山是不是已经跟黑山的山长得不一样了，因为已经到别的国家去了。我们一路从过了黑山进入波士尼亚之后，他们的路都超级烂的。我们已经从关口开了1个多小时了，到现在只有经过一个小小的村庄，那个村庄没有大型的超市，只有一间加油站。然后我们又继续出发了，明天前往他们的首都萨拉耶夫。然后刚刚的水一路是可以流到这边的。哦，就只有这边可以下水而已。哦，下来蛮麻烦的，而且没有什么可以玩水的地方，一些小瀑布、小急流。这边就是我们的停泊点了。看一下这个，哇，这边就很急了。我们今天吃这个是马铃薯茄汁炖鸡肉。马铃薯很多，在欧洲国家，马铃薯就是像不用钱一样超便宜的，餐餐都要吃马铃薯，但是我们还是会配饭吃。大家，你看我有3包菜。是谁在哪里？是人家给你的？啊，就一个人，他是好的小朋友，然后他们也是双胞胎。他们住哪里？他们住在马其顿尼亚。对，在马其顿尼亚的一个双胞胎兄妹给香香的。这是哥哥，这是姐姐。那个 Prince 跟我说的。嗯。吃完了。The next morning. Good morning. 第一天来波斯尼亚就下雨了，我们在里面吃早餐好了。Breakfast.
我的是玉米麦片牛奶的，我的是鸡蛋沙拉三明治，赞。这个很好吃哎，我喜欢吃这个。好香哦！我试试看。好啊。Tastes like vomit。下大雨，我们哪里都不能去，所以香香只好我就来教香香读书了。先教怎么看时钟。8，然后写什么？几分呢？分在哪里？告诉我。分在这里。分指在哪里？这12吧，那个。它是写的呢。哦，所以11吗？11，那我就写。11是几分？几分还没写啊，那么久。那就写啊。怎么写啊？55。下一个。脚很酸。7吗？对。成功啦！等等，好棒哦！全部都答对了，有手表了。叮咚叮咚 ，Hello Kitty， 几点几分11点10分。 ？Good job。开始。再讲一次。11点10分。英文呢？听完。It's 11:10。我们会常常问你时间，然后你要告诉我们时间现在几点。大哦。等下妈咪再帮你 fix。好。Good job， 香香有手表了。一样啊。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，麻烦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以及开启小铃铛，日后会有更多有趣好玩的影片跟大家分享哦。It's like